韩雨桐呢是被判取消比赛成绩。来看看男子1500米的决赛，选手们。 Go to the stump. Yes. 比赛已经开始了，安凯第二位，林孝俊在领滑的位置上，这两位都是强手。 阵型有所变化，林耀俊呢现在是在内道漂亮的超越，但是外道同样有选手直接超上来，林耀俊的超越滑得非常干净，那安凯呢是在外道超越。 两大高手，这是不停的交换领先的位置，也把整体的速度带了起来。安凯准备提速，他的步频开始加快。安凯超了上来，林孝俊在第二位。 这比赛应该是第三站打到现在为止非常好看的一场决赛，而这样相互非常了解的高水平选手之间的对话也会为比赛增色。 最后的三圈依然是安凯第一，林孝俊第二。安凯继续在出弯道的时候提速，整个角度啊、直道控制的都非常不错。进入决胜圈当中，
安凯最后调整，只要不出现任何失误，这样的话，安凯是很有机会去挤占那最后的一个国家队为国出征的冬奥名额，因为他已经获得了500和1500两个第一名了，对他的积分是非常有利的，而且他在赛点上掌握的应该也不错，他有很多个是。 过赛点的时候是以第一的位置过的赛点。武大靖、任子威、张天翼、李文龙已经确定，就看这最后一个名额是不是归安凯。安凯自己很兴奋，他应该是不是意识到了自己会拿到这最后一个名额呢？那我们拭目以待，看看明天呢。 最后一个比赛日，第三站最后一个比赛日的情况。好，观众朋友们，再次感谢各位收看2022北京冬奥会广告速滑选拔赛的比赛转播。我们也期待中国健儿能够把自己的能量积蓄在北京冬奥会上，绽放在最光荣的时刻。以上比赛是由余佳为您解说评述的，感谢您的收看，再见。